This is the voice of an imperial past. The sound of horses and the strong walk of men. Do you feel me? This is your cultural thrill. The smell of a powerful land.大家好，我是小轩草。首先呢，我先感谢那个班长的影片介绍，让我有勇气决定来丹公亚丁温泉。然后大概看了一下温哥伦的气象，连三天都会是好天气。那行前的评估呢，还是要做一下。最大的问题应该是就是在自己的体力了。其实小轩草是一个超级大弱鸡，为什么呢？我常常在公司的10K 路跑。大概成绩是一个小时30分到50分，几乎一半都是用走的。那为什么我还要挑战呢？而且还要背着10公斤左右的野营装备？因为我相信啊，意志力是可以突破重重难关的。然后任何事情其实都是一样，想没有用，要实际去行动才有可能。然后评估一下，看了许多的影片，大部分的人都可以在一到一个小时、一个半小时左右可以到达。然后我先预设我需要两倍的时间，所以我一早就要出门，我必须要赶在中午前赶到那个定点，就是亚丁的停车场，然后开始下切，因为我不想那个晚上摸黑，因为毕竟只有我一个人，而且应该不会有任何人，如果有那可能不是人。北这段路风景宜人，然后天气好的时候骑在这山路上很悠然自得。微风吹在脸上，感觉非常的舒服。驻留了一下礁溪的休息站，然后与老板娘聊了一会。水隧的隧道开通以后，导致北野张家的没落，但他依然啊，天气好时还是一样会上山摆摊。有一句他说了一句话：“甘苦人无做无本家”，道尽人生的道理。而且巧遇了一个少女，就是在骑车环岛，然后居然不会剥茶叶蛋，然后帮她剥完以后呢，我也开始了我的旅程。小轩草这次不会用太多华丽的剪辑，因为我想把最真实的情况让大家看，所以我会分成几个段落，就是从东山进到亚丁定点的停车场这一段路况，然后再就是下切溪谷，以及溪谷开始到温泉的一个水路的状况。然后第三个就是到达后扎营，就是耍废泡温泉喽。然后第四个就是回程以及一些感想。好，这边我们开始进入，从东山进入会看到砂石场。好，这边要往右边，看到一个疑似桥的地方。然后我会把影片分成几个段落，影片会比较长，所以大家可以找喜欢的部分可以去看，就是有需要的话可以去看。这边就是要特别注意是往右边，它也正式进入了山路。在前段的山路呢，唯一的比较困难点就是那个路比较窄，所以在如果有备车的话会非常的困难。因为它水泥地路其实算还好，还算蛮好骑的。就在这一段骑起来还蛮轻松的。可是一个人来到人生不熟的地方，难免还会有点怕怕的那种感觉。所以反正我就是
慢慢骑，而且我的三五里也其实也骑不快。因为是平日呢，所以整个山路只有我一个人。我听到的声音只有我 CB350 的引擎声音，在那边啵啵啵啵啵啵。其实我会当初会买350，就喜欢它这个声音。我相信很多人也是因为它的这个引擎声而买了这一台。所以前段应该不太会迷路，因为只有一条路，只要注意它上面这个类似这个，保护的水，类似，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讲，就是类似水泥的那种凉亭，就表示你没有走错路。到了最高点以后，我们开始会有一些的下坡路段，到这边的路况都是蛮好的。越去越里面呢，特别要特别注意一个点，就是因为它会有那个类似那种水沟盖，那水沟盖的那个缝隙还蛮大的，有的根本就是很大一个窟窿，所以骑摩托车的可能或者小轮胎的可能要特别注意。如果没看到，如果那个骑到那个大窟窿里面，应该会很惨。这边开始会有几段的那种那个不适合水泥地的路，所以我们还是尽量放慢速度，尤其是如果是假日来的话更要放慢，因为这个会晕车真的是不太容易。这段路呢就要特别小心，因为它右边完全是没有护栏的，我一不小心那就左边一个好像也是水泥厂，如果你有看到这个水泥厂，表示你没有走错路。再来会看到那个一些工程车那个挖土机，如果你看到这边的话，这边这一段应该是比较难，初期比较难起的一段，它是碎石路，然后它的山坡的部分也全部都是碎石，这一段会比较难骑一点点。其实进到大概这个地方，因为我在导航的时候，其实我是导亚丁温泉，到这边开始，其实好像就地图就没有就没有 Google 地图了。因为它只有目前的话，因为只有一条路，也不用什么走岔路，所以就一直沿着路慢慢的骑下去就好，慢慢的顺着路骑，应该是都不会迷路。如果对路不熟悉，你可以回头再来看看我的影片，注意一下附近的那个景观，应该就大致可以知道说自己也不会迷路。
些部分的路就是可能会湿滑，所以在如果是骑摩托车的人在转弯的时候可能是要稍微小心一点，因为小萱草在好像在这个途中好像滑过了两次，还好反应快，都有把它撑起来。然后经过施工处呢，就是要稍微小心一点，因为路况其实都会变。它那个，因为它有施工的地方，就表示它的机会落石会掉下来。然后这边最好的地标就是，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左边这边，左前方这边就是会有类似一个，形状很奇怪的山头，就是这样好了，我把它统称为大便山好了，就是形状有点像那个。所以如果你在左手边看到这个便便山，就表示你到目前为止你都没有走错，因为这边已经是没有 Google 地图了，那个便便山在左边。那从这边下去其实还有一小段。骑下去是比较轻松，就是尽量不要骑快，骑摩托车可能就是前刹车要适当的按，不然很容易打滑，尤其是在转弯处，因为碎石非常的多。当然的，装备的配重当然也要适宜，就是不要把全部的重量放在最后面，不然在过这些碎石路的时候，头轻的话是很容易去打滑的。那我下坡几乎都是以一档慢慢的下来，大石头。好，这边要特别注意，这边是往右边，左边下去的话，那就是。所以为什么我会叫大家开慢一点或骑慢一点，就是这样子。你们看到那个水沟盖的洞非常的大，很可怕。但是晚上来，如果也是很危险。持续的下坡，这边的那个洞更大，只好斜斜的过去。整体来讲，这边的路况跟其他林道来比的话，没有这么困难。就只要注意安全，注意大石头，然后注意会车，然后慢慢开下来，慢慢骑下来，应该都可以安全的抵达。越骑下去，其实心里越不安，
是这里没有什么人。啊，我们看到前方远方的那个大崩壁，看到它其实就差不多要到了。等，我们到了右边的这个大崩壁啊，所以你站在下面的时候，就会觉得非常的有压迫感。大自然的力量哦，真的是很可怕，可以把山切成这种形状。大家好，我们现在要开始，我们现在亚丁温泉的入口。所以我等一下要开始下切了，不知道要走多久，你再看没有，我就慢慢走就好了。刚看了一下，这个蛮短的，有点恐怖。好了，啊，入口处在这里，好，那我们就开始挑战了。每步都要踩稳嘛，靠，手套呢？我得把手套拿出来。有点恐怖，哇，怎么了？本来就没有绳子，这时候掉下来，看这么陡，再走一下下来。
说。你咋还运动啊？你不要运动了，算了。手套嘞，加油，撑下去。
好吗？我的老天爷啊！终于下到那个溪床上，哦，受不了，只好在这边休息一下。我好像足足待在这边眯了10到15分钟左右，因为真的是超级硬。好，原本以为下溪谷以后就开始比较轻松了，可是天不从人愿，下。水路又是另外一个重重关卡的开始，大家请继续往下看。
不太，因为你手上画的那个360，其实在走的时候都要非常小心，因为怕会撞到岩石之类的，就是反正就是会更吃力，因为又要变顾着那个相机，然后又要小心的走，所以在最后一小段的路段，其实没有录到，就是也没想到说原来再走个一两百公尺就到了，我原本以为还要走很久，在最后的到达营地前，因为要渡溪。哦，其实我尝试在过那个溪的时候去尝试了两次，都过不去，因为我走到中大概三分之一的时候，其实就已经到腰部了。那个水流的强劲其实是很大的，我在想应该没有。我后来因为还是有点担心，所以又回头哦，尝试了两次都过不去。我会想说啊，怎么办？只有一个人，他都已经到这里了，然后是不是要在对面扎营呢？后来突然想到班长的影片，说上面一点其实有路可以会比较好走，所以等一下我会给大家画一个重点，就是说不要从那个营地的正前方那个直接渡河过去，因为若是一个人的话这太有点危险。我们可以从上面沿着它其实有斜角的那个比较那个没那么深的地方可以走。
休息完继续赶路啦。突然觉得看到人还蛮开心的，后面好像有一对情侣正在走过来，那他们可能也在慢慢走嘛，就是我这边等了一会没有等到，本来想说一起组团过的，就看时间不太够了，继续赶路。其实走到这边，现在全身都蛮疲累的，而且都有点酸痛，尤其是我的膝盖跟腿部，都有一种快抽筋的感觉。所以我在想，如果我的装备调整适宜的话，不至于这么的累。你真的是太重了，又加上背了这小包。里面都是食材跟酒，不料硬。所以走水路要特别注意的，就是说，在踩石头的时候，这个要特别的踩稳，确定石头不会动，再放心的踩过去，不然很容易。一个不稳的话，整个会摔下去。摔下去，因为有的石头是非常尖锐的，而且有的高低路段，那个高低落差蛮大的，这个摔下去真的会受伤。然后真的非常非常的诚心的建议，一定要穿溯溪鞋，因为有些地方是蛮滑的。在我回程的时候，我看到，就是一组人，居然是穿着拖鞋，我真的是很对他们感到非常的佩服，而且也蛮担心的，因为这个拖鞋如果没有走好，脚被割到、刮到，或者是摔到，那个真的是无法想象。而且去到这里是不管是哪个通那个电线，其实都没有讯号的，都会求助无门。这段也是非常的难下去，最后好像是滑下去的。你看这些地方，就可以想象回程的时候有多么的硬，因为你要负重爬上来，那真的是一件非常痛苦的事情。其实在远方，我们看到那个转角，其实目的地就在那里。因为我第一次来，其实不知道目的地在那边，所以到最后，真的体力有点不支了，然后就后面的片段就没有再继续录，因为左手挂着那个相机真的是非常的辛苦，不用。所以很佩服一些 YouTuber 居然可以边走边拍，真的太佩服了，亲身体验以后才知道那个多辛苦。这边也非常的感谢他们，就是拍摄很多台湾的一些秘境，亲身体验以后才知道这其中的一些酸甜苦辣，真的感谢有你们。
Thank you.
控制的话。There is a magic in the moonlight.
大家好，有一种快断气的感觉，太硬了，背的东西太重了，还有一小段。天哪，我为什么要这样受苦啊 ？Oh my god， 加油！我等你整场上坡是用爬的。
没有办法走，他边抓石头或者是抓旁边的那个树叶，就一步一步踩稳这样把我上手，因为那个石头有的很松动，你没有踩稳的话你会整个滑倒，而且会整个出锐。那如果上下游的话会比较危险一点。所以这次的旅行